打开这个理事长这一番介绍一点都不吸引人哦，因为那个书面上就可以查到。OK， 好，谢谢，因为这个时段非常的难得，我们正在写历史哈，在大概3000公里以外，有大概他说是500多家媒体吧哈，对啊，不过各位在这里在写历史哈，认真写算啊，同一时间的哈，各位非常的伟大。那各位看那个资料，我有个习惯，就是我教的资料从来不会讲，所以你们回去自己看看就好。我今天主要这个时段很敏感，主要是来跟各位聊聊天，怕各位打瞌睡。刚才主办单位告诉我，一定不能让你们睡觉，所以等下睡觉就来台进去瞧一瞧。OK， 我们这个地方是什么地方？渴望啊，在渴望什么？各位别怕，你告诉我这是。渴望什么东西？啊？我们在渴望什么？啊？渴望什么？你如果是一般的民众，你刚才走过那一片那个别墅区，你一定会渴望吗？渴望对不对？啊，对不对？渴望哎对，拍手。就是渴望变得更好 ，from A to A plus。就是你要从这个 prove 到变成 improve 这个过程，就是这个是人类的本性啊。所以人类存在的目的不在于去证明什么，就像 how smart you are or how well you are， 不是在证明说你有多有钱啊，或者你有多么的富有，或者是你有多么的学问，这些东西不用证明，因为外在的条件会给你很多的证明 ，identify。各位懂我意思吗？像从你的服装啊、你的穿着、你的打扮，就可以证明你是一个什么样的阶级或品味的人。可是问题那个不是我们渴望的东西，因为人生存在的价值跟目的，它就是一段持续不断的在追求改善的过程，就是精进的过程。所以我们这个会才叫做什么？家长会长什么？高峰精进的什么研习？就是他是在追求一个更好的过程。当然各位知道哈，1978年的诺贝尔得主经济学奖的得主叫做 Prof. A. Simon， 对不对？Simon 他其实是一个行政学者，为什么他可以得到诺贝尔经济学奖？很简单啊，因为他的理论非常简单，他只告诉你们我们人类决策的模式啊，没有最好的决策，只有相对好的决策，只有 better 没有 best。也告诉各位啊，为什么这个理论这么重要？它可以得诺贝尔经济学奖，因为从这个理论开始就产生所谓的博弈理论，就是赌徒理论、囚犯理论。比如你们2个被关起来，对不对？这2个人被关，然后分隔2个房间，然后分别取供。然后你看另外一个已经招了，你就招了吧，看你说什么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招了，你就可以先走；你不招就怎样啊。这个就是在资讯不对称的状况之下，或者是权力不对称的状况之下，你要做决策。那各位，你当家长会长嘛，你当 PTA 啊，你在跟学校的关系，就是在资讯不对称跟权力不对称底下。因为学校的老师是专业人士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各位不是啊，你在另外一个领域是专业，可是在教育里面不是专业。那你怎么去做决策？然后你能够维持那个伙伴关系，就是你当家长最重要的、家长会长最重要的责任跟你的价值啊。其目的就是要让我们的这个学校教育办得更好，这个就是我们渴望的过程，或者是人类的终极的目标、核心价值，这个点非常重要。那各位知道日本的这个经营之神是谁？松下幸之助，对不对？各位可不可以讲1、2句他说过的话？不然你只知道就跟那个会长刚才怎么介绍啊？最便宜的东西造福大家的幸福，用最简单的东西造福大家最好的东西。好，拍手。这句话是商人说的。他的是有窄的时候，没有路的时候。然后呢？路是人走出来的。很好。还有呢？松下幸之助还说过什么样的话？这些话对教育有什么太大的意义吗？那个是商场上的话，那各位，那当然你技能话也是有意义的因为我今天只有1个小时，然后已经过了15分钟了，所以我要让各位准时下课。各位，松下幸之助说一句非常有名的话，他说跌倒了不要马上爬起来，有没有？他说跌倒不要马上爬起来，要顺便看看地上有没有东西可以捡。这个就是各位要汲取教训前面人所走过的路，你要怎么样？
不是要跟着走，你要看看能不能找到更好、更精进、更省时，或者是更便捷的方法达到你的目标。可是我今天不是在跟各位谈松下幸之助了哈，因为我最近搬家买了很多电器，可是我没有买松下电器，松下太贵了。OK， 好，那这期我要跟各位谈什么？刚才谈的松下幸之助是经营之神，对不对？日本的经营之圣是谁？为了鼓励各位，我的规矩是这样，就答对的可以先离开，而且专车接送送你回宜兰，真的啊，不然我等下送你回去，我等下我晚上就要回去了，我讲完马上走，一个都不勾留，真的啊，来，经营之圣是谁？谁？不知道 ，OK。丰臣秀吉，我还吃天气肠嘞。啊，日本的三大将军，第一个是谁？德川家康。织田信长，第二个谁？丰臣秀吉，啊，第三个谁？德川家康。啊？德川家康，对不对？丰臣秀啊，这三个人有什么关系？他们不是有只鹦鹉吗？杜鹃不叫，对不对？织田信长说什么？很简单啊，不叫就杀了他啊，对不对？这个人生性非常残忍啊。啊，第二个，这个织田信长就是丰臣秀吉啊。丰臣秀吉说，这个杜鹃鸟不叫就逗它笑啊，所以这个人非常什么奸诈狡猾，对不对？只有谁啊？德川家康说哦，杜鹃鸟如果不叫啊，就怎么样？等它叫。坐在那边等它叫。所以各位，你把它写下来 ，wait and see。在交易的过程里面哦，等待是一件非常重要的过程。哎，看我这边，有没有听过管宁割席？没听过，管宁割席没听过吗？管宁有一次在跟人家在下棋，各位那个你们现在的桌子椅子什么时候发明的？汉朝以前嘛，汉朝以前没有桌子跟椅子啊。你每次进去看那个武打片有没有？不，战争片啊，他那个一定那个大王一定坐在地上稍微高点，然后有个小小的茶几，然后几个笨蛋就进来说那个末将叩见大王有没有？那个战国春秋有没有桌子跟椅子？但没有，你像这个桌子椅子是汉朝以后才有的啊。这样各位知道吧 ？OK， 啊，他们那时候在下棋呀、啊，下棋呢，下一下，我看你家老弟有无？啊，伊朋友就在我靠看老弟，看啊，转来以后吼，伊就甲你草手挂一看，管你就做袂爽的啦。如果你跟你行棋，你分心不专心，跑出去看人家家老弟，对吧？他就把席子怎么样割掉？这有非常有名的管宁割席的故事，有没有？好，我们来讲历史故事好了，讲这题目很无聊。这样听得懂吗？要专心 ，pay attention，OK。好，我们讲的日本的经营之圣呢是谁呢？稻盛和夫。稻盛和夫是做什么的？简单各位都知道，稻盛和夫何许人也？稻盛和夫是京都瓷器的什么创办人，对不对？他的瓷器不是一般散万的瓷器，他是做这个高科技的瓷器的，不是瓷器的。哦，刚一个东吴啦，你这个啊，一个这个事实证明，一个校长很难去对付一群家长、会长，对不对？编后让你高度。那么呢，稻盛和夫啊，他呢这个做瓷器做了出了名，高压电啊、高科技的这些能够瓷器不能导电，对不对？他能够做到导电，而且做得非常的好。那他一辈子当然非常的辛苦了哦。可是呢，各位知道日航吧？日航已经破产了，可是日本人很好面子，对不对？日本的政府呢就派他这个稻盛和夫说，无管呢，你家里啊，你有惊到哦，去东京，甲这间公司吼，看啥个买起来会知，已经拍落倒去啊，破产了啊。啊，稻盛和夫讲，我袂晓啊，我学瓷器的，我是要去回不能去吼。我无要紧啦，勉为其难啦。伊讲我无要紧，我一礼拜2天为京都吼有票到飞去足球，飞去东京的啦，飞国内线才飞7点钟吼。我一礼拜去办2天嘛，啊2年内底这间公司若无起来吼，我就家己研究辞职创业啦。反正伊就拍落啊，可能2种可能，第一种是继续拍嘛吼，第二种是飞起来 ，OK。啊，经过了这个2年重整的时间哈，其实他第1年就已经接近那个损益平衡，啊，第2年他就转亏为盈。所以很多的媒体记者啊，当然不像今天马新会这么多记者去采访哦，很多记者去采访稻盛和夫说，那个稻盛先生，你的成功要诀是什么？
啊，各位你要怎么回答？如果是你，你要怎么回答？啊，没有啦，其实我也没什么，这样就太矫情了，对不对？你要说什么？你说啊，想一想啊，我认为啊，我成功之道哈，我没有什么成功的特别的道理，但是如果有的话，大概有这4个要件哈。第一个就是什么？持戒。持戒，就我有非常规律良好的生活习惯，持戒，保持的持戒律的戒，不是叫各位3点钟起来敲木鱼哦，哈 ，OK， 我太酷北鼻我知啊，但是不用敲木鱼，持戒。第二个是什么？忍辱，忍辱要忍受那个羞辱。拄我去的时候，人讲你话你做瓷器，你要不要做？可是跟我们家长会长有关的哦，是后面这第3个跟第4个修为啊。第3个他说什么？要怎么样？要精进，持续不断的 lifelong learning， 持续不断的学习。他原来从不知道到知道到经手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各位第4个是什么？第4个是什么？各位猜猜看。啊？创新，创新也对，但是创新方面并没有特别提到这个元素。一个70几岁的人呢？我不说每天都要创新啦 ，OK， 我知道。现在我们的大脑可以分裂到什么时候？我们去照顾92岁的这个长辈，他们的这个脑的断层啊，都还有什么红色反应的？红色反应代表什么？你的脑神经细胞持续不断的在分裂，持续不断分裂代表你还在成长，脑细胞还在成长啊。你够叮当，你看到什么？好 ，OK。然后大圣德夫说，他第4个功夫，第4个成功的要件呢，我们再复习一下：持戒、忍辱、精进，再来什么？禁律，实践。禁律。他的人工持戒还懂得禁律。禁律啊！对不对？人工持戒还用禁律。好，第4个是什么？各位讲讲。传承。传承哦，传承还是多一个的传承的。啊，什么？唔是哦，唔对，我无可能唔知。我时间的关系，我直接甲各位报告啦吼。他说第4个成功的要素啊，就是布施。布施啊，给人一个好眼色，给人一个希望，给人一个肯定。布施不是捐钱哦，各位。各位，你千万不要捐了钱之后就拍拍屁股不做事了。而且这种家长会长真的令人讨厌。跟你讲话是什么？就捐了钱之后就走掉了，对啊。哦，这样理解我意思吗？哦，布施有7种嘛，一种是讲好的话，给人好的眼色，给人希望或者带给别人幸福等等的。那我个人认为，其实这4个修为啊，其实跟你在学校里面当 PTA 哈，非常重要的概念就是，应该是跟后面的这个持戒跟忍辱，当然各位不用看了哈，大家校长、校会长，马上立正站好了哈。你去学校应该不会有校长不理你的吧？如果有，你告诉我，那你先发财了，你可以去开油漆行的呀。你先先发财啦，校长我插你啊！你是校长创出来，结果人我插你。可是我觉得当个 PTA 啊，你的功能跟价值大概就是很重要的，就是在于什么？精进，你自己要持续不断的学习。什么书都要看，什么书也都要学。这是第二。第二个就是要什么？要布施，这个布施不仅是在金钱上，你要带给孩子希望，要给学校带来幸福的那种愿景，我觉得那是非常重要的修为。好，这个是我想先跟各位谈。那各位，你当一个家长会长啊，你一定要有一些基本对教育的想法跟看法，这样各位清楚哈。那在世界上的教育大概分成2个系统，就思考哈，就思考。第一个系统来自于什么？第一个系统来自于美国的系统。美国是一个什么样的社会？是一个移民的社会，对不对 ？Immigration， 对不对？它在1776年发生了什么？独立革命。第1任的总统跟第2任总统是谁？乔治华盛顿。都是听到谈到樱桃树的故事，对不对？那个故事为什么他爸爸不敢骂没有骂那个华盛顿？对，因为斧头还在他的手上，有没有？显然你跟我是同一个年龄层。你有发型跟我一样，相去不远啊。好 ，OK。华盛顿啊，它其实苏联都是典范，对不对？那美国是一个移民的社会，你去想想，台湾是一个移民的社会啊，美国是一个移民的社会。移民的社会有什么特征？
移民的社会有什么特征？多元，好，很好。还有呢？多元当然是多元了，可是美国才不多元呢。美国是后来才多元的，刚开始去的都是谁？去北美13州去的都是谁？只有2种人啊，不，严格来讲3种人。第一个谁？最早去的谁？原住民的侵略者。你来乱的哦，这边去啊，东马是这种跳，我猜呀，不是啦，我说，好，我们讲里面的，我们讲侵入者好了，侵入者，来，侵入者谁最先去？英国人。怎么会是英国人？胡说八道！最刚开始去北美洲的怎么会是英国人？当然是谁？阿斯巴尼奥当然是西班牙人啊。后来他因为在北美找不到白银，所以慢慢的打到哪里去？到墨西哥，然后到了南美洲去嘛。这样懂意思吗？因为北美无利可图啊。就法国人也来了，法国人先到哪里去？法国人不是到法国，法国人先到哪里去？到加拿大去嘛。后来发现一片什么冰天雪地，他根本不想要啊。后来到了美国，到了北美来，对不对？那事实上，英国人最后才打，也建立了北美13州殖民地，因为美国在当时这块土地最没有人要的。那后来你看哦，基于这样的情理，法国才帮助美国打什么独立革命，才在纽约港送了那个什么自由女神，对不对？这些都是那时候历史，那不管。可是各位你想想看哦，一个移民的社会，他会非常重视什么？一个移民的社会除了多元之外，他们都白种人啊，其实白种人不够多元啊。你又讲人种的话是不够多元的，你要把印第安人或原住民加进来，这个才是一个多元。那可是，在移民的社会非常强调什么？权利啊，强调平等。你跟你北多啊，讲为什么我跟你北多哈？就是我们做的五月花号，来跟我讲一次。五月花号，好，这样知道吗？好 ，OK。下船的那一刻开始啊，他非常重视什么？平等。所以你看，他13州在发表独立宣言的时候，有一条宣言，一定讲什么？那是全世界最先进的立法，叫什么？人生而平等。可是我跟你讲，那是骗你的。那个人指的是谁？那个人指的是白种的男人。所有白色的男人都是平等的。印第安人可不可以投票？不行。女人可不可以投票？不行啊！女人到了1938年才开始有投票权，1776年建国，到了1928年，女人啊，1938年。